信赖台湾，挺台湾。台南市会民进党团率全国之先举行信赖台湾台南首发记者会，为总统选战拍响第一枪。由党团三长率领党团成员画口号，由台南作为坚强后盾，全力支持赖主席2020问鼎总统大位，更有就明年赖总统会当转来后头厝。台南是伊的本命区，台南嘛是伊的政治的发基区，所以台南就是爱做第一。未来台南嘛是咱赖副总统这届2024年竞选总统。这个本命区也是要拿第一的地区。台南市的市民对着这届选举，对着咱热情的有足大的不满。那么我们台南市党团，民进党的党团也在同一时间开记者会，就是要来希望来表态我们台南市民对赖副总的支持跟肯定啦。我想整个国家的未来嘛是爱有一个有很多经验的人来带领我们台湾。台南的市长未来台湾的赖清德总统，咱看到过去，不管伊伫个地方、伫各大立委，甚至是做咱的市长，也是到中央做行政院长，以及担任即卖副总统的职务，咱拢会当看到伊的这个领导的风范，还有他的这个。以及现在在担任党中央党主席，可以看得出来，身作我们民进党的精神领袖。咱看到伊带领大家伫个民进党这个承担起民进党的党主席的时候，很快很迅速的就翻转了民众对于民进党的信心是加倍的前进。那我们也希望说，伫个顶一届咱的蔡赖配的时阵，台南市摕到的得票率是67%。那希望讲，伫即届咱民进党以及咱台南市民过去栽培赖清德的疼心，咱台南市会当伫个即一次的总统选举、甲立委的选举，咱的得票率会当提到10成。民进党团总召郭宏仪表示，台南市是赖清德政治生涯发迹地，赖姓称号也是赖清德担任台南市长得到的。参选2020总统大选，信赖台湾信念，为台南出发，符合赖主席秀情廉洁个性，更是重视大台南市民的具体表现。而且赖主席将尽资历完整，论经验、能力也则是魄力，拢是会当带领台湾面对各种挑战的上好的领导人。台南新闻张秀伟采访报道。